我一去加拿大就认识了这个人。啊，这个真的带回了我非常多当年移民的时候的回忆啊！大家好，我是 Paul， 周到周五英文一起读。他怎么样了呢？你看到他这里缺了一条腿，那你看他的雕像啊，当然就把他做的完全一样，缺了一条腿。那你看到他在干嘛？他在跑，他在长跑，然后后面跟了一台车。那这个人呢，他的名字叫做 Terry Fox。那加拿大人为了纪念他，就会要小朋友啊，就每年有个长跑大赛。长跑不要讲大赛，因为不见得一定是有，是比赛，就是鼓励你去参加，能够跑得完，恭喜你这样子。那这个东西就叫做 Terry Fox Run， OK， Terry Fox Run， 那就是每年学校都有啦，就鼓励大家去参加，所以这成为一个全国人民的一个都会参与的活动。好，所以他的生平到底是什么呢？来，所以 Terry Fox was a cancer patient。Who ran 5,373 kilometers across Canada in just 143 days before he died？ 啊，你光这一句就直接 sum up 他的就是罹患癌症后的人生了。所以他是一个癌症患者，他跑了5000多公里，就跑过了加拿大，横跨加拿大 across Canada， 而且是在143天就完成，然后就死掉了。啊，在死掉以前143天完成了这件事情。我必须说真的很厉害。OK， so Terry thrilled the entire country。 thrill 这个字我们常看到就是颤抖这样子，所以他简单来说就是让全国都替他感到你好屌这样子。So he thrilled the entire country。 His goal was to receive $1 Canadian for every Canadian in the population, then 24 million peopleAnd he achieved his goal by raising $24.17 million in February 1981. 好，所以，这一句有点有趣。那他的目标，他去跑这个的目标，就是要从每个加拿大人身上筹到1块加币。好，所以 his goal was to receive $1 Canadian for every Canadian in the population.所以人口里的每一个 every Canadian， 那在那个时候加拿大是2400万人口，然后他在1981年的时候达成了这个目标 ，he achieved his goal by raising $24.17 million。好 ，a year after Terry Fox's death， the Terry Fox Foundation was created。所以死了之后他就被创了一个基金会啊，所以 foundation 这个字没问题。它也是就是房屋的地基之类的概念，所以它有个基金会 foundation， which promotes amateur races across Canada and in several countries to support the fight against cancer。Yes， 所以它这个东西是来推广业余的这种竞赛运动。所以这个字叫做 amateur， OK， amateur 后面的 cher 的发音可能大家不是很熟悉，就是 cher 而已， amateur 啊，业余的。那你说，如果说是非业余，是那种更在更新手之类的，我们有时候突然间 beginner 当然是也有哈。那还有一个词叫 novice，OK，novice、okay? amateur、pro、professional， 大概是这样的分别。好，所以这个业余的竞赛啊，所以很厉害，而且在好几个国家都知道他。All right， so according to the Terry Fox Foundation， more than 715 million.Has already been raised for cancer research on Terry Fox's behalf. Yes, 所以超过了这个加拿大等下它是5 million 百万千万亿啊七亿啊，所以7亿1500万 715 million。所以有时候数字都会让我自己有时候也忍不住还是会卡一下哈，卡一下这个没有把它念，就要想一下到底怎么念。那 million 我当然知道是百万，那你前面加一个。再加一个十位数就是千万，所以 15 million 就是1500万。那千万接下来是亿，所以前面再加个715，所以中文来说这个叫做715百万。可是我们不会说700多百万啊。但我知道中文大陆好像会说什么是多少万万还是多少亿上面是什么万亿还是什么之类的，其实我都搞不清楚他们怎么讲的，但他们的用法。说法可能身材比较接近西方的用法，这当然我们有兆啊，我们有亿跟兆，可是我们的亿在英文来说事实上是10个千万，或者应该讲说是100个百万呀。Yeah， 好，这扯太远了。所以 anyway， 说、so、715 million， 也就是7亿1500万这样子。那
再下一个位数就是十亿了，十亿就是 billion 了，这样子。好 ，anyway， 那还有一个这边最后一点点，好，所以他现在募款募了这么多，所以那最后一个片语叫做 on Terry Fox's behalf， on somebody's behalf， OK， 那他的意思是就是以谁为名 ，OK， 就代替谁或之类的，好，例如说假设。不用假设，我大概几个月前去了一个朋友的婚礼，那另外一个朋友本来也会去，受邀了，只是说他工作关系晚到，然后他就跟我说啊，你能不能帮我给红包？那我现在用 Line Pay 给你这样子，然后我替他包一个红包，然后就给这个就放在那个礼金桌那边。我说当然可以啊，所以这句话如果说今天，如果说今天要把它讲成英文的话，那也就是说我替他做一件事情，说 I did this。On his behalf, okay, on his behalf 就是代替他来去做什么什么事情，我代表他做这件事情，我讲代替代表，大概中文来差不多了，就用的可以 interchangeable。好，所以这个就是我这个。那你说我没去参加过？说真的，我还真没有。当年的我没有那么爱跑步，而且这个就路跑，有时候它发生的时间比较冷一点点，那我就觉得哇，这样子好累啊。当年我不是这么爱运动的一个小孩，到了后来开始打篮球才比较每周会去打，但在学校的话其实会觉得打完要流一身汗，不喜欢。好，这就扯远了。 Anyway， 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